乔宇，华侨的华，由郭建主持的华言乔宇，华侨的华，华言乔宇，侨胞的侨，华言乔宇。资商会叫做什么 Conference Board 公布了一个报告，说今年六月份的消费者信心指数又下降，降到了两年来的最低，从五月份的131.3降到了121.5，131.3到了121.5，也是两年来最低水平。资安会有个高级主管叫林凡Franco 狼哥吧，他说早些时候的贸易紧张局势似乎是动摇了消费者信心，他说持续的不确定性削弱了人们对经济扩张的信心，这个他是从一个经济学家的角度说这句话。另外呢，美联储也帮腔，说很多人这个收入大幅波动，波动的话就上上下下呗，就是不稳定的收入和低储蓄率，可能转化为一个社会问题。然后这是关键词来了，储蓄率。说到我们美国，专门讲美国的坏话，别录了。